王子呀，你要睡觉了吗？我们剪完指甲再睡好不好？我一说剪指甲，自己睡着了。哎呦，小胖，哎呦，生命在抗拒，我不起。起来剪指甲，好不好？哦，生命在抗拒，我不起。摘不出来，整个重心都在往后。我们剪指甲啦！你说我们今天来剪指甲、剃脚毛、掏掏耳朵、揉揉小肚肚。好，开始吧！我们先给小宝宝剪个指甲。哎呦！安静，安静，快，就剪一下。哦。棒，哎呦，真棒，自己，真棒，好，还剪完一个了，是不是？很快，真棒。哎呦，不让剪，等我。哎，不可以啊，马上，棒棒。哎，怎么那么棒呢？太乖了，你看一下剪好了，是不是？真乖。太棒了！完了，真棒呀！小公主真棒。是不是？真棒！一会儿妈妈奖励大肉肉吃，好不好？你的噩梦来了，掏耳朵吧。我们梳梳毛就弄完啦，结束啦！一听结束了就很兴奋很开心，是不是？好了，小娃娃，我们睡觉吧。我说晚安啦。